盘点明星的假唱瞬间，黄明昊和朱正廷两人的生僻字挑战了高难度唱跳，一句还没唱完竟然就放下了麦。尴尬的是这时候现场还有歌曲声音放出来。我们中国的文化会继承了唱将与黄河还有一匹一呐。明昊啊，你可长点心吧。某卫视跨年晚会上，宋威龙、宋茜、小酒窝虽然唱得甜，但是还是被细节特写给抓包了。只要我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别人。贾玲模仿结石姐，无敌是多么寂寞，惨遭杨迪无情拆穿。无敌是多么多么寂寞，无敌是多么多么空虚，无尽的寂寞。难道真的不用麦也能演唱？高不易在节目中演唱《平凡的一天》，被何炅无情拆穿。这两个字是精彩，毛上头。对对。小度小度在哪？毛不易《平凡的一天》。每个早晨七点半就自然醒。风铃响起，又是一天缘分尽。这是最平凡的一天。毛毛啊，你怎么也这样了呢？